慢性心酸衰液、尿毒症，得马上准备20-30万做肾移植，不然准备后事吧。家里没钱，别治了。我死了，你正好去找二妞。别碰我！别动，让我握一会儿。姐，你这操劳的穷命算是走到头了。姐夫，你哭啥？等我姐一走，咱俩。滚！你等会你疯了！老子瞎了25年，当年明明是你为了嫁进城里，跪在地上求大妞替你嫁给我的。大妞，我错了，我错了一辈子。你要是二妞该多好！你这儿去！你抢了二妞的位置，你就该受着。这是我在她眼里看到的唯一的话。不吃了。你家这小子命苦啊，娶了个3棍子打不出个屁的闷葫芦。听说本来是要娶二妞的，被老丈人硬换了。这大妞看着就丧气。别说了，他们说的对，我是个闷葫芦，可闷葫芦也是肉长。哎呦我的妈呀！4月初8赶庙会，你带大妞去逛逛。天天闷在家里，你不怕把她闷出病来？不去。去换衣裳。你就没别的衣裳？就这一件好的。那块红布像极了二秋围着的红围巾。老板，这布咋卖？8毛钱一尺。买那块藏青的吧，耐脏。那个便宜，6毛钱一尺。咋啥都没卖？你咋不给他买点东西？他自己不要的。德厚这孩子性子木讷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。张家把二妞许给俺食品厂的工人了，姓周，城里人，彩礼200块。啥时候？这个月18号。这里全是二妞穿着嫁衣的样子，她冲我笑的样子。吃饭了，我给你蒸了馒头，炒了鸡蛋。你满意了，你们全家都满意了。
要不是你挡在中间，我早就娶了二妞了。你满意了吧？你如愿了吧？粮食不能浪费，你不吃我吃。还有早上我去的时候，他让我给你带句话，他说让你死心，他要过好日子了。那男的对她好不？不知道。你发什么疯？哪有结了婚两口子分床睡的？传出去，街坊邻居不得戳断咱们的脊梁骨！你给我起来，回屋睡去。妈，别管他了，随他吧。他给我洗了衣服，叠得整整齐齐。可我连半个字都不想跟他说。我认命了，但我的心也跟着那块红布一起死了。二妞，你别嫁给他，你知不知道我心里有多苦？我知道他认错人了，但我太冷了。分床1年，我太想要一点点人的温度了，哪怕是个假的。你昨天晚上为什么不推开我？别以为这样就能改变什么，你真让人倒胃口。那荒唐的一夜后，她怀孕了，但我一点都高兴不起来。我只觉得这是个摆脱不掉的耻辱印记。再快点儿！再快点儿！他要是死了，我怎么办？这个家怎么办？我妈怎么？那个没出生的孩子怎么办？母子平安，是个男孩，产妇底子太差，去鬼门关走了一遭，家属好好照顾。给孩子起个名吧。叫李念吧。好，念字好，以后让他好好念书。你发烧了？别叫大夫，家里没钱，睡一觉就好。李德厚，你个混账东西，你倒是去叫医生啊！他这是月子里受了风寒，不治要出人命的。你想让刚出生的念儿没妈吗？喝药。
你倒是喝！为了孩子，你必须要喝下去！那时我觉得他是在作，不就是发个烧吗？就他矫情。可我不知道，那天晚上，他差一点就死在了那个冰冷的炕上。你干啥呢？我想熬药，头晕，没端住。看着他生病蜷缩在地上的样子，我心脏突然被什么东西狠狠揪了一下。回屋躺着，我来。药好了，你熬的。嗯。谢谢。结婚4年了，他被我骂，被我冷落，甚至被我强灌药，他都没吭过声。现在我只是给他熬了1碗药，他竟然跟我说谢谢。德厚，咋了？我疼，德浩，你能不能在这儿坐一会儿？新婚夜被泼冷水，他没喊疼；泥地里捡脏馒头吃，他没喊疼；差点死在产床上，他没喊疼。现在他却说他疼。他睡着了，呼吸很轻。我坐在这儿都一动没动。我不知道我为什么没有走。你要是能一直这样，多好。我怕了，我怕我真的习惯了他。那我这辈子算什么？我对二优的念想算什么？你想多了，我就是怕你死了，家里没人带孩子。那是我离他心门最近的一次，但我亲手把门死死锁上了，隔了一整条跨不过去的河。我爹瘫了，端屎端尿的活儿，他干了整整1年，他连一句怨言都没有。大妞，你是个好媳妇儿，是德厚对不起你。爹，您别说了，好好养病。我知道我不行了，我就一个心愿，你跟德厚好好过日子。这是他结婚7年来第一次在我面前哭，不是嚎啕大哭，是默默的流泪，却比嚎啕大哭更让我喘不过气。
他叫我爸的时候，我整个人像被雷劈了一下。那是我生平第一次真真切切的觉得，我真的是个当爹的了。这个家，我好像也该担起来了。哎，你们听说了没？张家二妞在城里可享大福了。咋没听说？人家不仅住上了楼房，还买了黑白电视机呢。听说那城里的工人丈夫对她好的哟，天天顿顿吃肉。听着别人嘴里他过的好日子，我心里像倒翻了醋坛子一样酸。我连出门去打听一句的胆子都没有，只能像条见不得光的狗一样躲在门后偷听，觉得自己活着像个笑话。从二妞坐着车回村又离开的那天起，我就像丢了魂儿。我不敢面对大妞的眼神，只能没日没夜地把自己埋在田里，想把心里的那根刺拔掉。我迷迷糊糊的，浑身像被火烧过一样，但额头上凉死死的，很舒服。梦里从来没有人这样照顾过我，他在虚弱中本能地贪恋着这份从未有过的温柔，一把死死抓住了大妞那只正在擦拭的满是老茧的手。二妞，别走。自从那天我烧糊涂，错喊了二妞的名字后，大妞看我的眼神就彻底死了。以前她还会帮我洗衣服，把我的衣裳单独挑出来，洗得干干净净。但从今天起，她把我的衣裳跟她的衣裳混在一起，随便搓搓就完了。以前他做饭还会问我想吃什么，现在他不问了。做什么我吃什么，不吃拉倒。我知道他生气了，可我不知道怎么哄。我从来没哄过女人，我连跟她说话都不知道说什么。今天地里活不多，
我们就这么僵着，墙越砌越高，最后连缝隙都没了。哟，二妞回来了，越来越洋气了。这车是新买的吧？桑塔纳得10几万呢，还是城里人有钱啊。我站在院子里，听见外面的动静，心瞬间提到了嗓子眼儿。你不去看看？他又不是来看我的，他又给我妹听。大妞，一家子团聚，快过去吃饭吧。我没去，我不敢去。爸，小姨回来了，你不去看看？不去。为啥？大人的事儿，小孩少管。他才7岁啊，可他走之前看我的那一眼，就像是生生扒下了我身上最后一块遮羞袍。他什么都没说，但我知道，他全看明白了。我跟你一起去。爹，二妞呢？在路上了，爹。您想吃什么，我去给您做。二妞来了没有？快了，快了，你别急。德厚呢？德厚，你过来。德厚，我知道你和二妞是我拖累了大妞，我这辈子最对不起的就是大妞，她不该呀。爹，您别说了。别剪了！别碰我，脏！我看着他的背影，手里还残留着他甩开我时的温度，凉的，彻骨的凉。外头冷。李德厚，我听见爹说的话了。他说，他不该让我为了妹妹嫁给你。大妞，你知道我为什么替我妹妹嫁给你吗？不是因为爹逼我，是因为二妞跪在地上求我。你说什么？城里的那个人和你几乎同时提亲，他喜欢你，却又想嫁去城里。最终他选择城里的那个人，为了能够尽快嫁去城里，他跪在地上求我，让我替他嫁给你。你以为我是趁人之危？李德壮，你知道你新婚夜说的那句话我听了是什么感觉吗？你说你要是他该多好。你知道我在心里说了什么吗？我说，我也希望我是他。原来是这样，他从始至终要的只是一个能救他的人，不是我，是谁都行。我娶了大妮儿，以为是老丈人逼的，可实际上是二妞不要我了。
今天地里的活不多，你歇着吧。不用。那我帮你劈柴。不用。那是我前几天特意去镇山上给他买的新衣裳，我不敢自己给他，专门托我妈送过去的。我妈让他试试，可他接过去叠好就直接放柜底了，一次都没穿过。大妞，这鞋你穿吧，你穿吧，我不冷。咋了？同学说我没有爸爸，说我爸从来没接过我放学。我心里一阵刺痛。明天爸去接你。这是我爸。那是我第一次真真切切的觉得，我真的是个父亲。爸，你为什么从来不去接我？爸忙。那你为什么不跟我妈说话？谁说的？我自己看见的。你们经常好几天都不说一句话。爸，你是不是不喜欢我妈？别瞎说。我没瞎说，我看得出来。你看我妈的眼神跟你看小姨不一样。我看出来了，你看小姨的时候眼睛会亮，你看我妈的时候眼睛是暗的。9岁的孩子什么都懂，我张着嘴却像个被人掐住脖子的哑巴，半个字都说不出来。我自以为藏得极深的秘密，竟然被我亲生儿子当面扒得连一条底裤都不剩。二妞又回来了，这次她是一个人，她离婚了。那个姓周的在厂里找了个年轻的。二妞带着孩子回了娘家，哭了好几天。张婶托人来跟大妞说，让大妞回去劝劝。大妞回去了，我在家里等着，心不在焉。我想知道她到底伤得重不重，想知道那个姓周的王八蛋怎么对她的，可我连迈出这个院门的资格都没有。咋样了？没事儿。他以后住哪儿？在县城租了房子，找了个工作。哦，你想去看看他？我没说。你想去就去。张婶市长说他租在这儿，他从小没吃过苦，现在一个人带着孩子。强哥，宽限2天，我那个乡下姐夫心软，过2天肯定给我送钱来。
姐夫，我就知道你疼我。你带钱来了，对不对？大妞那个只会干活的蠢货没发现吧？快把钱给我。蠢货，他叫大妞蠢货。姐夫，你弄疼我了。你以前连大声跟我说话都不舍得。别叫我姐夫，你让我觉得恶心。你当年跪在地上逼大妞替你嫁，现在你在城里混成这副鬼样子，还想从大妞手里吸血，你还是个人吗？我恶心。大妞那个三棍子打不出一个屁的哑巴，她活该伺候你。你连大妞的一根头发丝都比不上，我瞎了12年，今天彻底醒了。他怎么回来了？二妞在城里，他是不是回来拿钱去填那个无底洞？这是家里所有的钱，加起来不到1000块，全在这儿了。以后这个家你来当家，钱你管，我李德厚只管下地出力。小念，去把你爸那件湿衣裳拿远点，别沤馊了。爸，你手受伤了，你吃。爸不饿，你长身体，你吃。让他吃。村民们注意，村东头那片荒废的老果园现在对外承包，连包3年，定金2000。有想法的，连个定金的零头都不够。前来村委会。存折给我。那是你当年嫁过来的底子，你这几天天天往外跑，就是去借医荒了。死路一条，不如赌一把。这果园我包定了。李家连饭都吃不饱，还敢惦记那片死果树，穷疯了吧？去碰那个烂摊子，等着全家饿死哦！大优、德厚，丑话说在前头，那果园的树都快枯死了，这字一签，2000块定金1分不退，你们要想好。想好了。这里是800块现金，加上全村借来的条子和抵押的首饰，凑够2000。合同拿来。德厚，你是个大老爷们儿，你真由着你媳妇这么发疯，赔了你们拿什么还？这钱是借的，赔了我李德厚去黑砖窑搬砖，搬一辈子也给他还清。从今天起，我家我媳妇儿说了算，字儿我们签。你去坡下歇会儿，这死树根硬得很，我来刨。春分前得把死根全清完，歇不起，干你的活。啊！上面土全松了，随时塌，别管我，快下山叫人！闭嘴！有你在这等死吗？拔腿！
你刚才连命都不要了。你死了，这果园我一个人种不完。媳妇儿，你穿这身真像城里来的大老板。别犯傻了，今天交第一批果子，不能误了时辰。走。大优妹子，你家这果园今年算是彻底翻身了。张老板，规矩得定在前面，上车走货，过秤结70%现款，剩下的年底一次结清，概不赊账。痛快！我就喜欢跟你做生意，装车。以后这片山的苹果，我张老板全包了。哟，签大单子了，这一带的规矩，上车走货得按规矩抽1成安保费。市场管理费我们昨天刚在站里交过，没有多余的钱给你。跟我讲规矩，老子今天就给你定规矩。账本拿来，拿开你的脏手！这1成，你拿命来抽！大哥饶命！我走！记清楚了，她是我李德沤的媳妇儿，再敢多看一眼，老子卸了你！滚！没吓着吧？没，干活去吧。刘叔，你这1个月的工钱，点点。大妞，你家干活结账最痛快，以后果园有啥力气活，随时招呼叔。黄毛那个王八蛋，卷走家里最后1分钱，连女儿都抢。大妞那个闷葫芦肯定还在家里啃野菜，我给她跪下磕头，她肯定能给我口饭吃。大妞，救我！那个黄毛把我的钱都拿走了，我没地方去了，你给我口饭吃吧。停下！刘叔，麻烦帮我把这叫花子扔出去，别弄脏了我的果子。李德沤，姐夫你出来！大妞疯了，你管管她！姐夫，强哥到处找我，要砍我的手啊！你救救我！你看看他现在多狠心！你忘了当年是谁让你娶上媳妇儿的吗？是我爹，是我爹看你可怜，把大妞换给你的。没有我们张家的恩情，你哪有今天的大瓦房？你替我还了这笔钱，全当了张家的恩了。大妞这12年当牛做马，早就连本带利还清了。至于我李德沤这辈子只欠大妞一个人的。这10块钱拿去买个馒头，滚出这个村儿！再敢跨进这个院子一步，老子打折你的腿！关门！你有什么好得意的？你装什么大老板？他身上流着一半那死瘸子的血，是个泥腿子的种，他能有多大出息？你们全家早晚还得回去要饭。我李德沤这辈子最大的出息，就是娶了这全天下最好的媳妇儿，生了最争气的儿子。
李念这孩子，不仅是你们老李家的福气，更是咱们全镇的骄傲。大丫妹子，你教子有方啊！咱们这10里8乡，可是头一个金凤凰。来，干杯！干杯！您过奖，是孩子自己争气，也多亏了学校的栽培。凭什么所有的风光全是他的？饿死老子了，连块好肉都吃不上，来这破地方干嘛？吃就知道吃，人家在主桌吃香喝辣，咱们在这闻泔水。臭娘们儿，你找死啊！今天能混顿饱饭就得了，再逼逼一句，老子回去抽死你！家伙先停停筷子，今天这大喜的日子，咱们请大学生的父亲李德旺给咱们讲两句。这些年让你受委屈了，挺直了，几百口人看着，别丢人。我李德厚年轻的时候鬼迷了心窍，这个家能有今天，念儿能有今天，全是我媳妇儿大妞拿命换来的。这杯酒，我敬我老婆，我欠她一辈子，我下辈子做牛做马也要还。什么是他？菜凉了，吃饭。小念早上打电话说，周末带咱俩去吃城东的那家烤鸭。你这2天少吃点咸的，把肚子空出来。费那钱干什么？大妞！家属签个字，病人慢性肾衰竭，已经到了尿毒症晚期，准备几10万做换肾手术，或者带回家准备后事。别治了，我死了，你正好去找二妞。哟，当年多威风的大老板，怎么现在躺在这等死了？我就说，
泥腿子就是穷命，挣再多钱也没福气花。姐夫，医生都说治不好了，几十万丢水里，连个响都没有。等他一走，你手里的钱没人管，咱俩……滚！病人需要尽快治疗，请家属在等候区稍等。大夫，拜托你们了，一定要让我妈尽快好起来。跨市调配的供体肾源送到了，器官活性良好，准备配型对接。爸，你坐下歇会儿，10个小时了，你的左腿受不了。我不坐，我就得在这站着。我妈要是醒了，看见你腿站废了，她得骂死我。你过去靠一会儿，我在这盯着。我不离开这扇门，她被推出来，第一眼看见的必须是我。手术很成功，新肾脏已经开始排尿了，命保住了。刚才收拾礼物柜子，翻出来的，没招虫子，我一直用塑料布包着。当年我都扔回给你了，藏这破东西干什么？当年你前脚扔，我后脚半夜就去柴火垛旁边捡回来了。我就想着，总得护着你把这个家熬出头，等你哪天彻底消气了，我再亲手给你穿上。大妞，这辈子你还生我的气不？这辈子开了个坏头，但好在后半程你没掉链子。下辈子我还娶你。那行，下辈子你得早点来找我，别再认错人了。